所谓的去背哈，去背部分。那我们选完之后一样哦，特别注意就是把那个选取区怎么样，把它 Ctrl+C 复制之后的话啊，移到你刚刚的背景 Ctrl+V 贴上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要移动它的话，用移动工具哈啊，把它移动一下。接下来你要怎么样把它放大缩小哈？比如说你这个地方，Ctrl+加嘛哈，把它大概这么大哈。那位置如果不太对的话，你可以再移动它。好，大概反正两个放一样大，然后切来看一下，第一个位置差不多了，第二个这个吉祥物好像太大了，所以怎么办呢？缩小一点点。那要怎么缩小？基本上在那个工具列里面 有一些功能可以让它缩，或者是说你可以比较简单的，我都会用在编辑里面有一个功能叫任意变形。这个任意变形非常非常的重要，非常非常的重要。那因为它常用到了，所以旁边有个快速键叫 Ctrl 加 T， 有没有？我是建议各位将来可以把它记下来，因为用到的机会非常的大了，因为以后凡是你只要把它放在另外一个图上面，会变图层。图层如果你要把它变形，无论是放大缩小，或者是让它旋转角度的话，都会用到这个任意变形。那快速键就 Ctrl 加 T 哦，所以建议各位把它记下来。所以这个地方 Ctrl+T 好，把它记下来之后 Ctrl+T 就可以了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自动会在它这个像这个你刚刚选的这个东西上面会产生八个端点，你可以任意的变形。不过因为如果你乱变形的话，它可能会变怎么样，这样变太瘦了，对不对？要不就是变把它压扁，变成这样扁扁的，所以这样会不符合我们要的，或者是你可以怎么样，可以斜边也可以啦，甚至它可以让你做一些旋转的动作，有没有？也可以旋转，有没有？哦，看你要怎么转，对不对？哈，啊，不过你如果不 OK， 把它这边有个取消嘛，有没有？打勾跟取消，跟 Excel 那个一样，有没有？可是 Excel 是在这个位置啊，它在这边把它取消掉，它又恢复了，哈。或者你打勾啦，即便打勾，你可以 Ctrl Alt 加 Z 把它复原。那比较标准的做法哈 ，Ctrl 加 T， 建议哈，先把这个。W 是指的是宽 ，H 指的是高，中间有个锁，有没有？请你把它先锁起来。为什么锁起来？因为我希望维持它的宽高，它的长跟宽的比例，不会因为我变形之后变成过瘦或者变胖这样。然后呢，请你把它的大小把它改成原来的 90%， 大概90之后的话按打勾，记得哦，改完之后一把。长宽比维持2 90 3打勾哦，记得要打勾哦。OK， 好，打勾完之后呢，请你再把它移到大概这个位置吧。大概就好了。OK， 切过来看一下，有没有发现，几乎快要差不多了，不过好像还是差一点点，好像标准应该是88%左右吧。不过当然你做越接近越好，分数越高。好，作业这个作业练习的话是以跟最后那个 TIFF 档越像那当然越好。OK 好，那所以我们把它比掉，大概90啦，抓个90就可以。另外呢，题目里面说要把这个图层改一个名称叫吉祥物，所以你把这个名称把它打字一下，叫吉祥物所以怎么改图层名称？点它两下这边就可以打字了，吉祥物。OK， 这个就叫吉祥物好 ，Enter 一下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那个合成了。那当然这个合成的练习我想有个变化题。今天当然除了这一题之外请各位自己去找一下那个变化题。那变化题呢，也许你可以 Google 啊，网络上找。我刚刚找了两张图，一张反正一个风景照，一个是一个人的照片。那这个人你可以用自己啦，你如果不喜欢，你可以网络自己去找一下然后呢，我大概找两张图，这两张图大概是长这样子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我就在网络上找了两张图，一张是巴黎铁塔，一张是这个人，我随便找一个人可能一个篮球员，然后把这个篮球员跟这个铁塔怎么样合而为一？这个人他可以跑到铁塔前面，在这边照一张相，OK， 合成嘛。那怎么合成呢？其实道理也是一样嘛。你可以怎么样把这个人先做什么呢？
H 快速选取工具，对哈、啊，因为它背景刚好是白色的，不过好像也不是纯白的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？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时候过来了哈、啊，然后可以怎么样？再把它的，哎，不过它脚这因为它脚也是白的哈、啊，对吧？所以它变成会选不到，哎，而且是白的，对哈、啊，所以怎么办？这就不 OK 了哦。所以当然你这个选取工具把它取消一下。哦，也许你这个快速选取不 OK， 我是建议用魔术棒好了哈、哦。也许魔术棒这边有容许度啦，这个可能自己再去，它有点类似。那容许度如果太啊，它因为它衣服的关系，所以这个有时候可能啊，那所以哈、哦，请各位这个地方哈、哦，自己再找一下。反正我需要的就是说，你找一张图跟一个啊背景图，把这两个 match 在一起，好，把它变成一个合成照片啊，大概就这样子哈。哦好，那这个是延伸的练习题。那请各位第一个哈，先完成这个把吉祥物放移动。第二个就是缩小90%哈。那待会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这个吉祥物其实就可以关掉，因为这个就不需要它了哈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叫宋春，那这个宋春也是 Ctrl 加号，把它放大一下。哎，各位可以看一下那个最后完成的宋春，白色。对啊，这边是黑色。不过你它完全白色吗？也不对啊，它背后是不是有一个什么黑色的阴影？那实际上哈、哦，它其实是两个图层。第一个图层呢是下面这个黑色的，就原来的；第二个图层呢是把这个黑色怎么样，再复制一个，就是再让它再按右键哈、哦，复制一个图层，叠在上面，把它变成白色的。并且什么让它移动一下，就叠在上面嘛，让它移动一下，哎，它底下的黑色也看到一点点，好，所以这部分的话我想哦，可以的话自己先玩玩看啊，如果不行待会我们再来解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，它其实没去过啦哦，反正就是巴黎铁塔嘛哦，那就跑到这边哦，去跟那个跟着塔顶哦，也可以啦哦，只是这样太奇怪了这样不太啊、哦，啊，其实不然就放这边比较正常一点点哈、哦，你总不能站在这边吧哈、哦、，OK， 这感觉有点哦，或者站在空中这样嘛哈、哦、，OK， 哦，所以这个，但是其实这个做法哈、哦，就跟我们刚刚做的一模一样了。其实我刚刚做动作哈、哦，不外乎就是说把这个人，其实这一张图怎么来的哈、哦，不过这个是不是有版权问题啊？我们这是上课哈、哦，所以啊。哦主要其实还是一样，先用什么外观，先用那个快速选取工具。我大概做法大概就先取消选，第一个先用什么？先用那个快速选取哈、啊，还是要先用快速选取，先把外面这部分先大概选一下，大方向选完，然后再怎么样把它反转一下。反转完之后呢，可是有一些地方会增或减，再利用套索来做。那套索的话哈，这个有羽化，羽化看你要不要增加，羽化就是让边缘比较模糊一点点哈，如果你有信心的话其实可以不要用哈， OK， 那把这个地方哈放大一下下，那这一块其实是要怎么样，要把它加选进来，因为它变成背景的一部分，所以那怎么加哦，特别重要，这边有个增加模式跟减去模式，对，用增加，那怎么增哦，特别重要，哎，可以再放大一点点，这样会看起来做得更完美哈，那你可以从加的话是从里面绕到外面，所以把这一块嘛把它选进来，那再绕到这边一样哈、哦，从这边记得绕过来嘛，啊，这个手不能抖一下哦，抖一下就完了，就一个锯齿状哈、哦，然后把这一块怎么样？哎，选进来了 ，OK。那另外的话哈、哦，哎，这一块要怎么扣掉？那扣掉怎么扣比较快？其实用魔术棒工具哈、哦，这边有个剪，把它扣掉。哎，有没有这一块扣掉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但是如果有一些细节哈、哦，假如说不是很完美的话，那你可以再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套索工具，比如说像这边哈、哦，哎，应该是要再增加，所以你用增加模式，然后把它这一块有没有再向下一点点？那主要是这个衣服是白色关系了哈、哦，把它绕一圈，让它再出来一点。啊，如果不够的话哈、哦，再出来一点点。OK 哈，然后让它尽量完美一点点啦、啊。那只是要花时间，就是那这一块有没有它的裤裆这边有没有？要怎么样把它应该变成多选的，所以要扣掉。
扣掉从外面把它拉到里面来，有没有？然后绕回来，哎，有没有扣掉了？好、哦，啊，底下的鞋子对不对？鞋子也是白色，变成要怎么样？要加选，所以怎么加呢？再减到加选模式，把它从脚的地方有没有？我再做个大概了，因为这个很花时间的哦，这个可能要聚精会神，而且手一定要非常的稳定哦，才有办法把这件事情给做好，而且尽量不要讲话哦。好，有没有？所以你会发现，一定那个做设计的人哈、哦，都聚精会神，你不能打搅他，打搅他一下又会骂你说你不要，对我要穿心才有办法哈、哦。所以这个真的要练过才有办法。OK， 所以你会发现哈、哦，看得出来我应该有练过的哈、哦，才有办法那个。OK 哈、哦，所以其实以上而成，这个不是我的专长啊，哦。但是我蛮喜欢、啊、做影像盒啊，做完之后，哎，基本上再把它 Ctrl 减，把它缩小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漏掉。如果没有 ，Ctrl C， 再找一张铁塔或者其他啦、啊、如果你今天要是金字塔也可以啦，万里长城也可以啦，反正任何地方你就把它 Ctrl V 贴上，有没有？它就过来了啊。当然你可以 Ctrl T，Ctrl T 的话呢，就是可以把它缩小的啊，这边可以锁住。你就可以怎么样，再缩小一下，哦 ，OK， 然后你看要多大嘛，大小自由调整，啊，另外呢，当然你还可以做出很多的特效了哈、哦，旋转也可以啊，这边可以旋转，有没有 ？OK 哈、哦，看你要怎么旋转，比较符合这个哈、哦，它是这样子斜斜的，而且它还有分身，有没有？甚至你还可以怎么样，把它变，假设你今天要让它在天空当中哈、哦，让它有什么呢？不透明状。有吗？这边有不透明，对不对？哈，你可以让它怎么样？感觉有那种啊、哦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好、哦、，OK， 好、哦。不，这不是啊，这个只是，不，我们这个练习，所以哈、哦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 102有个变化题，就是合成照片。那请各位利用刚刚讲的这个部分哦，试着做一个啦。那当然这个额外的、啊、这个不透明度还有什么，这边还有很多效果啦。反正在 Photoshop 里面哦，如果你这些效果都熟悉的话，你可以做出很多的变化哦，而且几乎看不出来哦。你说这个合成照哦，有的时候做得很棒的时候，基本上哦根本看不出来到底你是真的倒过还是假的倒过哦。你几乎环游世界好像都看起来啊，哎，这好厉害 ，OK 哦，所以这里请各位试试看哦。那我这个照片怎么找的？基本上就利用 Google 啦，哦，所以你可以在 Google 里面找那个 Google 里面不是有找相片的吗？你可以搜寻，比如我刚刚是找什么？找那个全身照，好像是，全身照。全身照。全哈、哦、，OK， 好。那全身照里面，你这边有个图片嘛，对不对哈？图片里面就有一堆了啦，有没有这么多啊？啊，我随便找一个人哈，你可以啊，最好你找的背景哈，尽量它背景是单纯的，越单纯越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一选，快速选取，马上可以去背。第二个，你可以找，我刚刚是找什么？巴黎铁塔，所以你可以找那个巴，或者你打一个铁塔就可以了哈，铁塔也可以了哈，有没有？铁塔。有没有这么多啦？啊，当然不一定要是铁塔，你可以找一个景点，反正就把两张哈、哦、合并成一张，这个就是我们的102的变化题练习。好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，主要是练习哈、哦、那个刚刚的那个用快速选取工具，再加上套组工具，其实大概这两个工具哈、哦，用起来其实就可以用在很多地方上面哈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哈、哦。